小春和殷彩儿算是娱乐圈有名的恩爱夫妻了，两人的感情天是一艘就是一箩筐，连生出来的孩子都是小甜椒，不羡慕都不行。早前陈小春带着儿子 Jasper 上亲子真人秀节目， Jasper 在节目里冷性格讨喜，外形还各种装卡通人物，所以迅速圈了一大波粉。话说两个性格那么火爆的人是怎么生出 Jasper 这种软萌的小可爱的？在节目里陈小春对 Jasper 很严厉，时常板着脸，特别是前几期剪辑严格的不行，动不动就对小 Jasper 大吼大叫。前段时间微博上还一直流传着一个视频， Jasper 一路求抱抱，陈小春却一直没有抱他，惹得网友们大呼山鸡哥，求求你对我们 Jasper 温柔一点吧。不过仔细看节目的人都知道，陈小春其实有两副面孔，对儿子严格，但在小泡芙面前却秒温顺，连在节目外看小泡芙都特别宠溺女儿奴属性暴露无遗。正因为陈小春是女儿奴，所以他和英彩儿一直表示想生二胎，但却没有正式提上日程。近日英彩儿在社交网站晒出了一张和闺蜜邓丽欣的合影，合影中英彩儿素颜出镜，穿着夸大的黑色卫衣搭配绿色长裙，虽然和邓丽欣穿的是同款卫衣，但整个人看起来却比邓丽欣大了好几个码。更让人惊讶的是，久未露面的她小腹明显有点微微凸起啊。另一张合影里，英彩儿用手挡住了眼睛，但笑容明媚，看来心情不错。仔细看除了小腹凸起，她的脸也圆润了许多，这两张韵味十足的照片立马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，网友们纷纷评论肚子有亮点，妹妹的节奏啊，是不是有了二胎？还有网友直接出来恭喜 Jasper， 太好了 Jasper 有妹妹了。其实之前陈小春和英彩儿在接受媒体采访时，一向大胆的英彩儿就直言现在可以准备了啊，旁边的陈小春还突然冒出一句上个礼拜还，话还没说完就被英彩儿打断了，上个礼拜还准备了啊。采访视频爆出之后，就有网友在下面评论，看来要添一个宝宝了，二胎已经提上日程。看这次英彩儿八的合照，小八觉得八九不离十了啊，毕竟英彩儿身材一直很火辣，腰细腿长的，正常情况他整个人不可能那么圆润啊。陈小春肯定是女儿奴无疑了，就是不知道 Jasper 是怎样的哥哥啊。不过按照 Jasper 那软萌的性子，肯定是个超温柔的哥哥了。你们觉得呢？